Good morning， 大家早上好。哎呀，今天的天气真……今天的天气还不错，看到太阳了，对吧？可是会看到它多久呢？就不知道了。哎，进来，这整大半个月都一直会下雨啊。这就是新加坡早晨的阳光，哎呀，啊，赶紧洗脸刷牙，吃早餐了。今天呢，出来打包早餐，又回来这个熟悉的地方，东海岸这边的那个。虾面、排骨面，因为早上忽然间好想吃，然后决定了过来这里打包。还有五香嘛，那时候这边楼上有一间我们帮他装修的，还记得吗？今天好像没什么人，已经装修完毕了。这间这边还挺多人的，哎，没人排队，刚刚好，先进去了，打包了一些。鸡蛋会有吗？什么？鸡蛋。鸡蛋。鸡蛋要吗？鸡蛋要，两个。十块。十块。谢谢。一间。其实今天不是很多人，你看外面还有很多位置，外面还有好多位置。我们已经点了五香跟那个虾面跟排骨面，现在在等。还有用一个号码在叫，我们才去拿哦。我的是322，现在是320。它里面主厨有好几个在那边，所以很快。这边也是，里面有3-4个人，也是很快。看到都流口水。322，好，谢谢。这是我们的135吧，这里。这个你要吗？对，不用了，好的，你就。好了，都拿完了，现在走了，好快。这里。打包进来不到15分钟就 OK 了，超快。就是它的汤，今天特别快，没有什么人，买完了，不到15分钟打包走人。是不会下雨了。我现在打包回来了，肚子饿了。嘘，这边，跟这个太阳，好晒。
回家吃早餐了。